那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一个新的语音生成视频的模型，叫 OVI。那这个模型呢，不单单可以生成普通的对话性质的视频，甚至呢还可以生成各种各样的音效，并且呢将文声视频和图声视频集中到了一个模型当中。我们可以在它的官网当中看到很多有意思的例子，比方传统的语音生成视频。Enjoy this moment, no matter where it's taking. 而且呢，生成的视频呢会更加的具有画面感。Come here. 那在这个例子当中，我们除了对话之外呢，也可以听到非常清晰的脚步的声音，甚至呢，它可以生成多人对话。You always give me extra foam. That's how I bribe loyal customers. 它可以生成多种语言，比方说这个视频，它在前半段呢是用英文，后半段呢是用西班牙语。Help them through the grimness of daily life. Da brauchst du natürlich Fantasiebilder. 甚至呢支持韩语。 제가 과거에 과장님께 뭔가 而且呢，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模型来生成类似于唱歌的这种视频。 Come with you. I just love. 当然呢，你可以用它生成一些单纯的乐器的声音，或者是环境音。那大家在这个视频当中会发现啊，吉他的声音和手指的动作呢做到了完美的同步。通过这些例子，大家可能会发现这个模型的确非常的棒。怎么去使用它呢？大家可以点开它的 GitHub 的官网。那在官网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有用的信息，比方说它是基于 WAN 2.2 5B 的那个模型啊进行微调所生成的。我们要使用它的话呢，有很多的方法啊，比方说你可以在包包脸上直接去使用。那我们也可以在 Wavespeed 这样的一些平台上去使用，当然这个呢都是收费的啊。如果你想免费的使用的话呢，也可以有一些方法。那比方说 K 神已经在它的 One Video 扩展当中呢，尝试去实现这个模型，当然目前呢还是在开发的一个阶段。那如果你点开 K 神的 One Video 的扩展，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分支啊，叫做 OVI， 但是目前呢还没有合并到主分支当中去。但是除此之外呢，开源社区的很多大佬呢也制作了相应的扩展。那今天呢我们使用到的扩展就是这个，叫做 ConfigUI-OVI。那回头呢，我会将所有的工作流呢都构建到 Running Hub 上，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 Hub.ai 来访问这个平台。在 ConfigUI 领域呢 ，Running Hub 是一个非常棒的在线工作台，因为只要有新的技术和扩展的出现，它都会第一时间进行跟进。大家可以通过我视频描述区的邀请链接来注册 Running Hub， 这样可以获赠1000点的免费点数。另外，你每天登录 Running Hub 也会有100点的赠送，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尝试你自己的工作流了。好，下边呢我们就具体看一下这个的安装。首先的话呢，我们需要注意的就是环境的要求啊。由于呢这个模型的核心呢是将 WAN 2.2 5B 那个模型和 MM-Audio 呢进行了集成，所以说呢整体需要硬件的环境呢还是比较大的。 GPU 的要求呢是在 16G 到 24G， 甚至呢推荐应该是大于 32G 的这样一个显存。CUDA 呢应该是在12版本以上啊，然后 PyTorch 呢是在 2.4 版本以上。大家在安装的时候呢，应该提前做一些检查。好，下边呢我们在 Linux 环境下做一下这个环境检测的演示。大家可以使用这个命令啊，就是 nvcc-v 来检测一下你的 CUDA 的版本。大家注意，我现在的 CUDA 的版本是 12.8。然后呢，我们可以使用 piplist 检索出所有的安装包，然后我们看一下 Torch 的版本。大家注意啊，我现在呢是 2.7， 也满足它 2.4 以上的基础要求。然后呢就是基本的安装啊，我们首先呢把这个给它克隆下来，然后切到对应目录里边安装所有的依赖包。好，下边我们看一下具体的演示。首先呢，你要确保你进到 Configure Custom Node 这个目录当中，然后呢，我们来克隆这个仓库。这个速度呢是非常快的。然后我们切到对应的目录当中去，然后安装所有的依赖。那如果安装过程当中没有出错啊，你就可以进行下一步了。那下一步呢，其实我们要进行模型的下载。模型的下载呢有两部分，第一部分呢是自动下载的部分啊，包括 MM-Audio 的主模型以及 OVI 的主模型。但是除此之外呢，我们也需要手动的来下载我们的 VE 和编码器。那刚才我们提到了整体的模型呢是基于 WAN 2.2 5B 那个模型微调出来的，所以说呢用到的 VE 啊是 WAN 2.2 的 VE， 而不是我们常用的那个 2.1 的。
而我们的编码器呢，用的也是UMT5 的编码器，但是大家注意啊，跟你 ComfyUI 里边用到的那个传统的 UMT5 呢是不太一样的，这个和我们模型训练里边用的那个是一样的一个编码器，所以说建议大家呢还是把它下载下来。如果你要是32G 以上，你可以下载一个 BF16的，如果你要是24G 或者是16G 的，可以使用 FP8 的。下载完之后呢，我们可以按照这样一个目录来存放它。大家可以在这个示例工作流的文件夹当中找到我们的示例工作流。工作流加载进来呢，大概就是这样一个形态啊。这个整体的结构呢还是非常简单的。那我们最核心的呢是这个叫 OVI Value Generator 啊，它有一些配置选项和我们的提示词。然后在这儿的话呢，会加载对应的 OVI 的模型，比方说我们的主模型。大家注意啊，我现在用的是一个 FP8 的。这个要根据你显存的情况来进行设定。如果你要是 24G 的话呢，一定要把这个 CPU 的 offload 给它选上。那 device 呢，默认我们就选择你的第一个显卡。下边呢是我们的 VE， 这儿我们选的是 WAN 2.2 的 VE， 然后这是我们的编码器，同样也是 FP8 的。关于你的注意力机制的话呢，你可以选择 SDPA， 如果你装着 Sage Attention 可以选这个，如果你不确定的话呢，你可以选择 Auto 啊，这儿我已经安装了 Sage Attention， 所以说呢我这儿直接选成 Sage Attention。然后再往下边呢就是我们这个相应的配置项，那对应的参数呢我们基本上是不去调整的，一般呢我们只是对这个宽高进行相应的这个设置。但是你要注意啊，关于这个采样步数它这有一个说明，如果你要是需要有一个较快速度采样的话呢，它认为20到25步呢就可以有一个基本的生成质量的保证。那如果说你想得到一个比较好的效果的话呢，你可以采用50步采样啊。这儿作为演示的话呢，我这儿就使用20步采样就可以了。然后呢，这儿有一个叫 First Frame Image， 那你可以连一个参考图片，那这个时候就是图生视频。如果你要是不连的话，那就是文生视频啊。那我们下边呢来做一个测试，我们粘一段提示词，然后我们生成一个视频，大家看一下。那在生成视频之前呢，我们对这个提示词做一个简单的说明啊。你在写提示词的时候，注意2个非常有意思的标记性语言，就是这个 S 和E。S 呢当然指的是 start，E 呢指的是 end， 这个代表着某个人说的话，这是一种特殊的标记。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叫做 AutoCap， 这个呢是生成一些音效和环境音的。那如果你对背景音效和环境音有特殊的要求呢，可以写到这个标记里边。比方说这里边写的就是清楚的一个女声，以及呢室外的这样的一些音效。对于提示词的其他设计呢，你可以按照自己的设想来写。那关于语音的部分呢，大家可以尝试这样2个标记语言。现在呢就生成完了，我们来看生成的效果。 Enjoy this moment, no matter where it's taking. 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呢还是非常棒的。你可能觉得这个画面不够特别漂亮啊，那你可以用其他的这个文生图的模型先把这个画面呢生成出来。比方说呢我提前生成了一个，那生成的方法呢其实就是把这个提示词呢粘到一个文生图的模型当中去，然后把对话的部分呢暂时给它删掉啊，你就可以得到一个类似的图像。然后呢我们把它进行一个缩放，因为呢在这儿分辨率呢有一些不同，它这儿用的分辨率呢是960×512，所以说呢我们把它缩放到对应的分辨率，然后把这个图片给它连上，这个时候呢就变成了图生视频。好，我们可以生成一下。大家呢可以点开终端啊，你要注意这里边的信息也是比较多的。比方说我刚才生成的这个提示词，大家看一下它这有一个生成模式的说明啊，是一个纯粹的T2V， 也就是文生视频的这样一个方式。当然你加入图片之后呢，这个时候就是一个图生视频的方式了啊。那我们看一下生成的这个效果。 Enjoy this moment, no matter where it's taking. 大家看一下这个质量就非常高了啊，整体的这个动作人的形态呢都是非常棒的。好，下面呢我们测一个多人对话的场景。那我这儿呢还是采用文生视频的形式啊，我把这个图片先给它去掉。那我们采样生成一下，下边呢我们看一下生成的效果。 You always give me extra foam. That's how I bribe loyal customers. 那下边呢我们再给大家简单测一个唱歌的场景。那我们还是用这张图片，提示词呢我稍微改了一下，说这个女孩呢正在唱歌，内容呢是 Hello everyone。大家注意啊，这儿有一个标记，说明她唱的是什么。
好，下面呢我们生成一下，我们来听一下这个效果。 Hello everyone, none is from 当然呢，这个不是特别准确啊，但是这个效果呢还是可以的啊。那这就是我们给大家演示的 OVI 的一些基本的例子。当然呢，我们并没有把它所有的特性呢都给大家演示出来。那对于大家来讲呢，可能提示词的写法是一个问题，大家可以在它的 GitHub 的首页上找到这样2个文件。这里边呢有一些它用到的提示词，然后大家可以参照这个提示词或者直接使用这个提示词来生成一下对应的视频。这个模型整体的表现呢还是非常棒的，比方说呢它可以生成音频、音效、多人对话，甚至呢音乐，甚至背景音，整体视频生成的质量呢也是非常高的。所以说很多人戏称呢它是开源的 VEO3，还等什么？赶紧自己试一下吧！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